就是今天所有观众朋友大家好，我是洪丁，欢迎收看《生活真美好》。在我们上一次两集里面有给我们介绍到我们产销履约这个标章，其实对我们的消费者有很大的保障，甚至对我们的农友朋友也可以找更宽广的路。所以说呢，我们的在我们的这个农业朋友来说，其实这很重要的，因为农业毕竟是我们的根，那么根呢，你如果扎得稳，这样我们的人可以说是就是越来越茁壮了嘛。在我们今天我们要讨论这个问题有点不一样，这食农教育的重要性。那么当然也不是说我和你讨论我会晓，所以我们今天有请到一位特别来宾，来自我们台中教育大学我们通识教育中心张明纯张老师来到现场。洪丁你好，各位观众大家好。哦，老师你说台语不太听呢？没啦，没什么认证老师说你是那种外外省啊，外省啊，从几岁才开始说台语？二十岁开始说台语，现在应该才有几十岁而已啦，真是长的谢谢。所以讲了不该认同。那今天观众朋友，我要跟您讲，今天这个张老师来到现场，其实要来探讨这个话题，很外省的，也跟他们有很密切的关系，因为要跟我们的观众朋友带去一个，就是跟我们小朋友每一天都有很重要的这个息息相关的，就是我们的校园。其实第四季的爸爸妈妈，你敢知道你们家的小朋友吃的蔬菜水果到底来源是为对来的？而且你敢知道他到底是怎么种植的？有很多我们孩子来年跟你问说，阿公阿嬷，爸爸妈妈，我吃的这白米饭是怎么来的？还有安全性，我相信很多我们时代人，我跟你说你都答不出来。我还好，我们家问完我也要跟他说，因为我做事人嘛，所以你如果是问你，你敢不会没关系，咱今仔日大家做位来探讨嘛，做位来学习食农教育到底这个呢？这个范围会袂当会当甲咱观众朋友讲到外游咯？啊，那今日就爱来邀请到呢，咱的这个张明纯张老师来甲咱做一个说明。各位观众吼，咱要活落去，一定爱食嘛，吼，一定爱食。饮食的源头就是农业，是嘿。那饮食跟农业其实是一体的两面。所以说如果我们要了解饮食的话，就一定要了解农业的根源，对，要不然我们都不知道我们吃的东西是从哪里长出来的。是，现在很多的小朋友大朋友其实都很习惯吃外食，对，然后去便利商店买那些袋装零食，是，那些东西其实很多都是从工厂生产出来的，然后它经过很多的加工的过程，所以大家都以为食物就是从工厂里面长出来的，生长出来的，可是其实这些加工食品的原料它的源头其实是农业、渔业、畜牧业，对。可是我们因为都市生活都已经成为我们主流了，大家其实都没有机会到农业的现场、生产的现场。所以如果我们要知道食物的真正的原貌，一定要把消费者到大朋友、小朋友带到农业的现场。好，这就是我们现在为什么强调食农教育的重要性，很重要的一个根源，因为我们已经面对太多食安的问题。真的你看这几年一些有的没的，什么塑化剂事件农药残留还有什么人工添加物滥用什么同业绿素一些有的没的很多那这些东西基本上大家都有听没有懂，也搞不清楚为什么现在吃的这么多不安全。是，那如果我们能够真的让我们更清楚的了解食物是怎么从土地上餐桌的，那它到底经过什么样的一个历程，那它这中间必须要经过怎么样的栽培然后耕作的这样的加工的一个过程那大家才会知道说安全无毒友善环境的食物是怎么样经过一个千辛万苦的过程才会上餐桌的。好，所以说食农教育就是一个非常重要的，希望大家能够透过跟土地跟农业的重新的连结那了解到如果没有友善环境的农业就不会有安全的饮食，好，然后如果我们在这个过程里面可以更多的体验，然后我们自己到农场里面到农田里面自己去亲手做农事体验甚至自己做料理那大家就会更珍惜食物，更了解这个食物的源头需要怎么样被我们爱护，然后我们怎么样能够更多的重新建立我们跟食物的生活关系所以你看现在有很多好都提倡比如说好好用一块菜园有有现在很多学校是用一块菜园让小朋友自己去怎么去
耕作，去种菜，去种菜。啊，伊就会讲，啊，要哪掠虫啊，传去掠虫，咱卖除药啊，就用一寡天然的。所以说，主这方面，你看足侪，起码学校拢在提倡这种方式，这个也是属于食农教育的一部分，对不对？因为大家要去做体验。啊，有的时候，唔是出去别位遐买菜，就去出去人个果菜市园啊，去遐参观。这个也是属于食农教育的一个部分哦。对对对，那这样子很好哎。是啊，因为很多学校他们现在会希望让小朋友从源头哦播种育苗到采收，甚至采收以后在教室或者是料理教室里面去把它烹调成我们的中餐啊、我们的各种不同的菜色，这整个历程要完整的经历，大家才会知道。什么叫做从土地上餐桌的历程？那如果我们带到休闲农场，他们可能只有机会片段的去体验采收的乐趣而已哈，但是没有办法完整的去经历整个过程。哎，所以现在很多的学校，全台非常多的国中小，甚至是高中、大学，都有校园菜园的建制，让小朋友在学校就可以体验农事。所以讲对咱这张老师嘴来，底都有讲的哈。其实咱的这个食农教育，讲足生活化，比如讲为咱的这个所食饮食的安全啦、环境啦吼，啊，佮包括着讲咱这个农业的问题，这拢有牵连的对啊。对对对。都是连带关系，是哇，安尼足老师你足厉害嘞。其实即个囡仔，我讲像咱即卖节目，唔是干咱时段来看，你招恁孙、招恁囝，咱做来看，会当会了解着讲，伫咱的即个好吼，你所食到即个呢，就是一些营养午餐呐、吼，它到底伊的即个来源是来自哪里？安尼是唔是？咱做时段嘛较安心。不一样，真的哈、真的真的，因为我们在学校其实不会教小朋友怎么去用农药，欸、也不会教小朋友运用化学肥料，我们都教他们怎么做堆肥。然后厨余啊可以变黄金，可以变堆肥，好、然后这个就是循环农业的一部分、然后没有废弃物的产生，因为一般来讲吼，咱滴出来迄盆吼，弄上去垃圾焚化炉，安尼烧烧，有二氧化碳排放出来，还会增加我们的温室气体。如果我们把这些东西拿来做成堆肥，它可以回到土壤里面去循环，那反而是非常好的一件事情。对，然后我们所以在一个环境教育的一个根基下面，然后倡导环境永续发展，然后去推动食农教育，不用农药，不用化肥，然后可以种出更安心、无毒、友善环境的食物给我们自己。对，咱再来个后一代嘛是足好的啊，加一个环境的问题了解起来，囡仔伊会去破坏咱的这个大环境，对，啊对不对？啊，咱食嘛够食到安心，没有，这个就是上基本上的食农教育的一个观念，不对啊。是、哦，但是我一直有一个感觉讲。应该被推广到咱的食农教育，可能是不遐简单，对吧？其实不会耶，因为农粮署在十几年前已经开始在国小去推动所谓的学童种稻计划，就在学校吼，带你那出去吼，伫边啊的农田哈，然后或者是在学校自己就开辟一个水田哦，啊，来种芹。切嘎，对，然后呢，大家就从插秧开始，真的、哦，对，然后呢，然后除草啊，剪福寿螺，到后来收割，然后收割之后呢，怎么样去碾米，然后把这个碾好的米自己做成自己的中餐寿司，对，然后这样子陆陆续续已经有200多所学校参与这个计划，然后现在还有很多这几年哦，在台北市、台中市哦。这种都会的学校也教育局啊也非常努力的去推动这些校园的食农教育的总体计划，那台北还有小田园的计划，那在这些很都市的学校里面，他们就在自己的校园的空地啊开辟菜园，那如果没有空地的还会在屋顶做菜箱，对啊，够骑楼啊，露台啊，覆土啊，啊那好，小朋友就可以播种，然后呢看那个菜怎么样长出来，小朋友都非常的有成就感。你说过安尼，就是你十几当前就开始推动的食农教育，对，台湾十几年前哦。对，台湾已经推动食农教育十多年前，但是为什么这个概念现在变成主流？就是因为这几年的食安风暴足严重诶，大家都开始吼注意讲，原来吼食的物件是这重要诶。真的，所以讲，咱的这个食农教育吼要推动到我们的校园，其实跟咱的这产销履历标章有啥物牵连？因为大家都唔知影，迄食物是为都以来，啊有经过下面贵点哈、哦，因为其实现在还是有很多的蔬菜水果哈、哦，它还是需要用药哈、哦，可是如何可以安全用药，但都唔知啊，
我们就是只是在都市的便利商店啊、大卖场啊、嗯、或者是市场买到这些东西、嗯、可是我们都不知道生产者是谁、哦欸、有进价呢啊，那生产者是怎么样照顾这些我们眼前的蔬菜水果，不知道哦、那现在可能就可以透过这些所谓的产销履历啊、哦、有机认证啊这些标章、哦、然后或者是 QR Code 追踪追溯，你扫一下、哦、就可以知道说哦，生产者是谁啊，他生产的农场在哪里，那他怎么样用药管理啊，什么时候施打了什么药，哎，他都一笔一笔的很清楚，可以在你的手机里面显现出来，哎、嗯嗯，那消费者就觉得比较有安心的保障。你都要，咱的张老师，你都要讲的吼，就是，哎、欸，这是一个安全的保障。你讲，但是你要行入去学校，要去推动这个食农教育，你也想讲爱经过的学校，嗯，啊，过来就是学生啊，爱我都去认同着咱的这个教育性，看伊要安尼对咱安尼行，对咱去挂车啊，无，过来就是家长，是，对，所以讲这个应该是有一点点瓶颈吧，会不会？应该是说，现在小朋友有机会哈，透过实作、实际体验哈，然后去种菜、去料理哈。其实小朋友都非常的喜欢，真的吗？哎，因为终于可以不用一直关在教室里面哈，只是在那边做纸本的学习考试，然后他可以亲手动手做，自己去体验，好，然后自己把这些蔬菜照顾到长大、采收，然后甚至把它成为餐桌上的料理。其实啊，每个小朋友都非常的喜欢，所以咱的食农教育为咱即马增卡推动得很好，即马市区都市也推动得很好。推动得很好。我刚刚讲呢，这个真正讲你讲家呢，我嘛感觉讲这是一个很好的一个教育性。是啊，是，我唔免啦，我足够种的，种我足够种菜。你种的菜一定最好吃。看这型的就知道我种菜最好吃。我来讲，我嘛足，我来讲，即马那是有咱的产销履历吼，菜种好。妈爱卖出去，对不对？真的真的。然后像咱爱卖去学校，卖去学校，小朋友是不是爱食了就安心？是是。啊，佮另外一个，我感觉老师你拄仔讲的吼，就是咱即马是咪足侪诶营养午餐，拢会去采用的产销履历的即个诶来源，对不对？对。啊，即个我问你一个，即家庭吼，敢有大家拢我都接受？因为你产销履历的菜价就较悬啦，啊，即不一定每一个家庭他有办法去接受。这样子的产销履历，啊，那像迄对有做善家，做可怜的，啊，就一定做善的，伊可能会讲啊，我营养午餐原来是定300，啊，但是我用较好的菜，食了安心，啊，我提升到500块，啊，但是经济无问题 ，OK 啦，啊，那像迄做可怜的吼，啊，你要安怎？其实吼，咱农委会就有心呢，为2017年开始啊，吼。就开始在全台各个县市的校园午餐啊推动啊，那个时候叫4张1Q 哈，然后要进到我们的校园午餐里面去解决过去经常哦，哎，怎么蔬果农药超标，又验出一些有的没的东西，对对对那一块总控哈。那现在哈，几乎到2019年呢，现在几乎每个县市很多的学校都已经跟上这个脚步了哈。那就像洪丁你姑都讲的讲，嘿，介绍可能较悬啊，家己又敢当接受。哦，我们农委会很贴心哦，那他们就是鼓励，如果你的学校的食材有用到3张1Q 的话，哈，每人每餐都补助3.5块钱。一顿补助3.5块，对对对，那你就可以用这个补助的价格哈，去采购更安全、无毒、友善环境的这些产销履历啦，追溯的这些的 QR code 的产品，甚至我们发现有些学校，甚至他们会用这样子的价格啊，可能就是一个礼拜提供1道、2道或3道的有机。的食材，有机、哦、那就更贵了，又更升级了。是的，是的，那就是希望小朋友从源头就可以吃得安心，吃得健康。你现在人囡仔拢生少，你知道？啊，囡仔拢宝贝，啊，所以有的人是安怎，是大人欠长内多，其实给囡仔加开寡钱，才着安心，才着来源，我都追溯。嘿，啊，即马咱也嘛感觉工作安全的，啊，囡仔咧，即个嘛健康。所以讲，咱的产销履历。加到咧，咱的这个食农的教育应该是该合作会来讲。没错。那食农教育是互因基本观念，所以讲咱配合产销履历，加入咧咱的这个走入校园，会当让咱的这个做事大人嘛安心，啊，咱的这个囡仔一定嘛安心。对。我讲安尼是不是？老师是不是安尼意思？唔呀，因为我们都很希望大家能够支持我们台湾的农产品。是。对，那有认证的农产品，就是我们台湾在地的。
优秀的农产品，我们要地产地销哈，我们不要一直依赖进口的农产品，我们应该要吃我们台湾在地优秀的农产品。真正我出国，我拢会做怀念咱台湾的物件。真正蔬菜水果，咱的台湾卖相比别人较歹食。是的，真正所有的水果食起来嘛是咱的台湾，我在讲上水行。很多像阿哥来个真正捡起来，真正拢未比外国的还好吃。是，所以我们台湾真的是一个宝岛，对不对？对，所以如果我们从消费端啊，去选择有机认证、产销履历的标章，那甚至是 CAS， 还有这种 QR code 的话，我们就可以很确定的知道，这就是我们台湾国产农产品了。咱的产销履历的这个农产品哈，在咱的这个。比如说在我们的学校部分，那推动我们的校园嘛，对不对？要推动我们的校园啊。那如果说这个是属于一个食农教育，跟我们食农教育是不是这是属于结合的？那么我们推动校园以外哦，哈啊，各有什么其他的方面会当作为一起落实的吗？因为我们在学校哈，一年大概要吃180餐到200餐，对对对，那。如果全台湾的国中小哈的营养午餐都可以采用我们的在地食材的话，是那对我们台湾的农业是一个非常大支持的力量。是，对。可是除了这个部分之外呢，哈，其实我们在家庭里面也会自己煮饭，对不对？自己下厨。对对 对。那很多的爸爸妈妈哦，到菜市场或者是到便利商店哈，或者是全联呐、啊、大卖场。去买这些食材的时候呢，其实大家真的也要来认识一下。我们其实有很多的这些标章，对，那这些标章其实都会把它贴在我们这些蔬果的这个外袋上面。嗯、对，如果我们能够先来做一些认识跟辨识的话，那就可以让我们来去选购这些符合标准的这些。被认证的农产品、嗯、因为我们大部分的人不是农业的生产者、欸、对，然后我们大部分的人也没有什么农业的经验，大家都在都市里面生活，是，可是在都市里面生活的消费者一样可以支持台湾的农业发展、嗯、那怎么来支持呢？就是做所谓的绿色消费、嗯、那什么叫绿色消费呢？绿色消费就去支持这些友善环境的生产方式所生产出来的农产品、嗯、比如说像有机的标章，好，然后产销履历的认证，好 ，CAS 优良台湾的国产品，好、嗯、，QR code 追踪追溯，这些都是有被农委会做严格管理的这些标章认证的蔬菜水果，哈，还有农产品的时候，那我们就可以尽量的去选购在外包装上面有贴上这些标签的农产品、嗯，那就可以实际的用消费的行动来支持我们台湾的优良国产品。这个属于嘛是属于食农教育的一种方式，是是是。所以讲，诶，今嘛不是刚刚家里好好，还要走入我们的每一个家庭，没错。诶，所以讲食农教育对咱的这个生活当中也占了一席之地，真的。所以讲嘛，未使讲啊，咱安尼听听咧，啊，动作敢无要无紧吼。所以讲这个教育性的，就是讲，诶，爱走入我们的生活点滴，是没有错，因为。我们过去哦，都太习惯用非常多的农药跟化学肥料哈，然后希望我们有非常丰富的收成。可是，在这个过程中，要付上非常多环境、土壤跟水源污染的代价。那所以现在大家都会希望更健康、更友善环境的时候，那可是我们到底要怎么知道我们现在眼前选购的这些蔬菜、水果、农产品，减少更多的农药，减少更多的动物用药，减少更多的化学肥料的使用呢？那对于我们大部分没有农业第一线生产经验的人来说，那也许我们可以透过这样的标章，好、哦、来去做正确的选购的方向。所以要认到先看后面哈，反正你就是去到咱的超市，你就认那个绿色标签啊，看有那个大黑，黑这个安尼，这个标签，这个是产销履历，产销履历的标签，啊，你认过认买这个标签，那对咱就是一个安全。是，感谢我们今天的这个张明淳张老师，谢谢来到我们现场，好，让观众朋友来探讨的咱的食农教育的这个重要性。在咱这个节目吼嘛，即将到了尾声了吼，该让麻烦咱的张老师，搁来给咱做一个总结。然后呢，好，咱的这个观众朋友来探讨的讲，这个食农教育要安那个推广，好，咱的观众朋友会当搁较深的一个认知。OK。这食农教育吼，哪里还好？你家己的社区嘛会当推动，因为即马足侪社区发展协会吼，拢伫家己的社区吼，找一个空地，吼、哦，把它变成菜园、哦，或者是把以前可能会
净灰跨碎碎花园变成菜园，那这样子大家有更多的机会，社区居民就走到菜园里面去认领那个菜园，然后大家在那边净泽，变成另外一种活动中心呢、欸哦欸。然后大家在上面、喔、對對對對交流啊，什么东西怎么种啊，阿蛙、收成的时候有多的呢，还会互相的分享。那也是另外一种小库中特影泽，那其实很多的社区也开始走到这个区块。那我还看到有些社区哦，他们种菜种得非常的成功，然后还作为那个中岛黑小库的照顾据点的那个中午的那个用餐老人的食材，哎，对，他省下不少的买菜钱，真的、哦，对，从土地上餐桌的距离非常的近，而且减少碳排放。哎，非常的好。老师，下面一个碳排放啊？哦，二氧化碳排放就是说哈，咱拢买进口的进口的蔬菜水果哈、哦，可是如果我们用台湾在地的话，那就不用坐飞机坐船啊，大老远运过来、哦、国外运过来台湾、哦，它就减少石油的消耗，因为石油在这些交通运输器具上面啊，它会转换成二氧化碳排放到大气中。对啊，结果你越买。你买越多的进口蔬菜水果，其实是贡献更多的温室气体、哦欸，所以我们要支持在地的农产品，地产地销，其实也是在帮助地球降温。是，来张老师，我再来一个问题，我得来请教一下，咱吼要安怎呢？诶、欸，从我们的学生跟家长吼、喔。欸、去着手的工，被推动我们的产销履历验证，跟我们的这个食农教育，这样子去怎么样去下手，被安怎去推动？从学校端来说，因为现在农委会有系统的去鼓励这个三张 EQ 要进到校园午餐的食材，是，可是其实呢，学生都不是很清楚到底哪一道食材是用了怎么样的标章，或者是哪一个产销履历好的这样的一个验证，所以呢，我们会很希望就是说，如果学校的午餐可以搭配食农教育，让孩子可以很清楚的知道今天吃的哪一道菜哦、是产销履历验证的食材、嗯、然后甚至能够把它变成一个就是故事、哦、让孩子可以知道哦，今天吃到了小黄瓜，今天吃到了青江菜、哦、是产销履历的，那它的产地在哪边呢、嗯、那这个生产它的农友、哦、是怎么样的一个阿伯啦、哦、阿姨啊、哦、然后让大家拉近跟这个食物的关系，那大家就会更珍惜口中今天得来不易的食物是如此的珍贵，感恩感激的，是的是的，然后把大家纯粹这样的一个餐盘里面的饮食，连接到更多他的生产者，他怎么辛勤的哈把这个蔬菜交到厨房，然后厨工阿姨、嗯、啊叔叔哈把它煮成一个午餐给我们吃。那过去我们一直在这个过程里面是没有看到这样的一个连接的食农教育、嗯，所以我们会很希望有更多的学校可以把这样的一个食农教育可以做出来。那大家其实不但能够更珍惜食物，那也能够更多的认识我们的这样的一个友善环境的产销履历的标章。对，那在这个过程里面也欢迎，就是说可能可以适时的开放一些学校的爱心妈妈啦。然后家长委员呐、啊，他可以来参与这样的一个午餐的食农教育，那把这样子的一个食农教育打到学校的家长。再次感谢的咱的这个张老师来到现场哈，含咱观众朋友来探讨的咱这个食农教育，啊，个咱这个产销履历跟食农教育两个联系关系，哎，真正南公诶。占我们生活当中一席之地，是因为每天都要吃三餐嘛？真的呀、啊，而且你啊，看咱一代传一代，大家拢会当了解，当保护咱的这个呢环境，啊，而且搁会当让咱的农友嘛愈做愈好。其实这东西呢，敢那拢延续下来的啦，对不对？感谢咱的这个张老师，咱的是给观众朋友，感谢恁今日收看。听讲后一集吼，要带咱的婆婆妈妈来菜市啊买菜，讲安怎会当了解的，咱买菜要食了会安心。所以下集还会更精彩哦，欢迎收看我们下一集的生活真美好，再见，拜拜。拜拜。